大家好，欢迎大家观看今天的节目。回向是佛教用语，即将自己布施、行善、念佛的功德、智慧、善行，不自己独享，不存一己之私，而是践行佛菩萨利益众生的慈悲精神，去向法界众生和佛菩萨共享，以拓宽自己的心量，使功德有明确的方向，不至于流散。这是修行过程中非常重要的一环。不过胡乱回向也可能会导致很多严重的后果。那么如何诵经回向他人才能有效又安全呢？今天小编就来和大家说说诵经回向有效又安全的办法。在开始今天的内容之前，请大家点点订阅和小铃铛，点赞是对小编的最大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在诵经回向的过程中，首先我们要明白业力不可忽略，为人修法祈祷自然是修法佛力、功德力与业力的一场博弈。佛力不可思议，众生的业力也不可思议，你不能单方面夸大修法的力量。宋朝时，日本来华的留学僧巨仁法师戒行清净，道德高隆。秀州华亭县的世树敬之如佛，法师祈祷、持咒、驱恶、攘灾皆有灵应。时人认为他与古代圣僧一般，神异莫测。当时张氏之子一直卧病不起，法师为之修不动明王坛法，过程中坛城上的灯灭了，是凶兆，也是修法不成的缘起，代表这个人活不了了。巨仁法师为了希望人们对密法升起信心，就猛力祈祷不动明王愿有灵验。结果张氏之子忽然恢复，能正常起居进食，但三个月后还是死了。不动明王由晚定业为人延寿六个月之特德，在这种定业面前，最终张氏之子延寿三个月。梁朝的刘季，其母亲病危，他用70天念诵了万遍普门品，极其精进。他的虔诚之心感通菩萨，化为僧人来告知母命已尽，会帮助延长，但也只能延长60余日。这就是在重大业力之中菩萨的不可思议之加持，强令延寿60多天。在业力面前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命运和轨迹，哪怕是成就者，亦无法任意改变他人的命运。至于舍寿、舍身待父母的行为，古今皆有，有的成功了，有的失败了。如清朝孝女胡淑娟，父亲病重，她在城隍庙和观世音菩萨像前发愿，愿替父而死，并用刀割自己的胸部，血流如注。结果她梦中感得白衣人洒甘露治愈她的伤口，并告诉她父亲的生命已经无法强留，她的伤很快就好了，而父亲却还是走了。除了业力的因素外，我们也不能忽略鬼神冤亲的因素。为何有些人为病患者修法回向，自己会有自障碍或者生病呢？为何会有带寿的现象？有一个不可忽略的因素，即非人鬼神冤亲债主，这个太普遍了。非人的问题可以如此分类：一、前世或者今生过去所杀所伤的众生，即亏欠的冤亲债主；二、来自天界的使者兵将、地府的阴差鬼差等执行因果，如施行瘟疫、干旱，或者有些人宿世造过严重缺德之事被天谴；三、心结的恶缘，路上招惹的非人鬼神。在有非人鬼神侵扰治病治灾的缘起下，一个普通人去帮他修法，为他祈福，可能会被报复，引来祸患。当然这个不能绝对化，不一定，但是可能性是存在的。曾有一位女师兄，她的父亲学佛修行近30年，两次梦中拒绝西方三圣的接引，一次梦中拒绝前往弥勒沙土的法船，而现实中她爸爸咒力了得，以前曾以楞严咒治愈一个精神病患者，还曾以杨柳和观世音菩萨的咒语加持干涸的泉眼，当场涌现泉水。她爸爸以前时不时为人修法治病除障，因为有咒力，效果迅速，毕竟能咒得出水。这本来就不是一般人能做到的。当初治好那位精神病患者之后，他得了一场大病，医药皆无效，疼痛近一周。这师兄的妈妈边念大悲咒边为他揉身体才康复。从这以后，他便再也不为人医治了。除了导致自己得病的因素外，还有个重要的原因是那些病患者的冤亲众生来找他女儿，为了女儿他就不给人处理了。如果放在密宗，以他父亲这样的功力，注意很多修法的细节仪轨，这种干扰或反噬或可以避免。如在密宗会有坛城，注意护身的仪轨，而且有些咒力的活佛、瑜伽士等，或者世间的术士，他们决定是否帮助人，先要打卦观察是否可以帮忙。
有人会说助人还选择分别，慈悲心何在？其实不是这样的，这里面的因果非常复杂。有些人做了很缺德的事，被地府惩罚，不愿悔改，就想依靠外力消除灾难，治好了这样的人，是否有过失？是否会与地府相关鬼神阴差起冲突？如古代有些地方大旱，是上界根据当地人的恶行而施行的惩罚恶报，谁都不能违逆天地私自下雨。法界有其体制和律法，若天地严禁下雨，龙王龙女私自降雨，那等于是严重违法。天地等执政诸神是因果的执行者，比如一个地方杀业营业极重，就可能会有天灾不断。最根本的解决之道是众人断恶行善，共同修功德，方能根本逆转定业。而且在大共业面前，别说是你，哪怕大成就者也难以挽回。既然是共业，最好是众人的共同修法，断恶行善。古代有位修会计金刚法有咒力的僧人，受邀去为一个病人治病，临行的晚上梦见天地的使者说这个人受天地惩罚，法师勿忘。僧人醒来后忘记了，到了患者家施法喷咒水时，水倒流回来，他才想起使者的话，但为时已晚，回去不久就生病圆寂了。因为他长期持咒，圆寂后茶皮出现舍利。所以为什么说金刚经等是了义的经典？所谓慈悲者，即非慈悲，是名慈悲。你认为的好，在法界可能不好，你救一个人可能是在伤害另一个众生。故佛菩萨度化众生，不仅有慈悲，还有大智慧、大神通、大方便。那么到底该怎么为人修法呢？陀罗尼集经中就讲到了为人修法治病的注意事项。首先需要结印护身，去为人治病之前，先要在自家结印持咒护身。如果病人见了行者惊动，病患容易痊愈，若没有什么反应则难以康复。如果是病不重，远远看见行者就好了。为什么病人见到行者生惊动，如不安、害怕、恐惧病会容易康复呢？很简单，那些制造障碍的非人鬼魅见到行者来了，若行者真有咒力护法神，他们会害怕，自然容易遣除治好。否则见了行者没有什么反应，可能是行者能力不行，或者是虽然有咒力，这个冤亲的仇结太深，是地府的符令等，有恃无恐，自然治不好。其次还需要知道可能出现的风险，对于经常为人治病除附体的修行者，要求断一切五辛酒肉，若吃了则做法难成，因此对于戒律要求慎严，这项工作不是人人都可以做的。再然后是为人修法治病的占卜，如果病人来求助行者，行者先结印持咒祈祷本尊，请本尊释梦，如果梦见佛菩萨、金刚明王、诸天等，这是祥瑞之兆，去修法病人会好，可以去。如果梦见驴、马、赤裸的外道等噩梦，代表这个病人即将死亡，行者不要去给这个病人治病。如果梦见铜碗、铁物等，病人不会痊愈，行者也不要去。这种做法和藏传的一些修行者事先打卦决定是否帮助是一样的。最后再讲讲如何有效安全的回向。虽然存在着隐患，难道就不为人修法回向了吗？那么如何回向效果最好又安全呢？在伽玛恰美人波切的山居法中，他讲到为人修施身法治病的经验，其中副作用最小的是观自己和病人都各自修施身法，即两位金刚亥母分别切割自己和病人的身体，化为甘露妙供，上供诸天菩萨，下施六道众生和冤亲债主。副作用或者负面干扰一般的是直接观病人修施身法，金刚亥母切割身肉上供下施。副作用最大的是行者观想和病人合二为一，然后再修施身法。所以说不是说不可以为亲友修法回向，毕竟你是一个大乘佛子，践行普贤行，怎能没有利他之心呢？但是要注意方法和技巧，你的亲人朋友或者哪位师兄病了，你帮他慈悲回向时，最好不要直接回向他病好，因为可能会被对方的冤亲来报复。从某种逻辑上，敌人的朋友亦是敌人，你应先回向他的冤亲债主离苦得乐，再求病好。假如你平常一天念诵一部地藏经，现在发心七天念诵七部为亲人或者朋友回向，那么最好是每天念诵两部，一部给自己的冤亲债主和一切众生，一部回向给病患的冤亲债主。
或者是你修法中一部分回向病人，另一部分为自己和一切众生修。也不要害怕说为人修法回向就也会中招，你发心去做，不是说别人有什么大病，你慈悲回向就一定会患上那种大病，但障碍确实可能存在，将障碍降到最低，比较安全的方式，要学会分别，分开回向。虽然说可以慈悲为人回向，但是不建议经常去做这种事，不建议经常去为重大疾病者、遇到大难者修法。除非你是专门做这行的，可以教他们自己学佛修法、忏悔、修功德。若经常去为人修法，可能会沾染很多病气和众生，一时又无法超度，对自己和家人都有障碍。学佛者毕竟不是专业医生、术士，还是应该以安身立命和求解脱生死为根本大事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希望大家在给他人诵经回向时都有所警惕，在保障自己安全的情况下进行有效的回向。期待大家在下方评论区留下自己的感悟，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